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張。真歹勢，今日這支影片佫甲陳博士有關係，但是我嘛是真無奈，我無法度啊，因為陳博士給我點名，我若是無來甲回一個，恐驚會失禮啦吼。我對陳博士實在是足失望誒。安怎講？因為陳博士佫講白賊，佫甲小張抹黑，實在有夠無水準。我甲陳博士之間到底有啥物長短？今日我來講互你聽。一開始，咱來看這個字佇《說文解字》內底的記錄。這本《說文解字》就是中國有史以來第一本的字典。小張要甲各位請教，根據這本《說文解字》的記錄，這個字有八斗夭的意思無？無吼，看甲真清楚吼。那安尼就足奇怪啊！陳博士已經講過幾落十擺啊，伊講漢朝的語言就是閩南語。那安尼是安怎佇漢朝的字典內底查無這個字是八斗夭的意思？來，陳博士出來背會好清楚。陳博士有講漢朝講閩南語無？來，咱毋好甲冤枉，咱來看陳博士的影片，有夠濟啦！漢朝說閩南語的證據攏共款的內容，一直講，無要緊，伊閣講閩南語就是上高雅言。啥物話伊就敢講，上含的就是伊講伊有法度解方言這本冊啦。各位一定愛了解哦，方言這本冊攏總有669條，陳博士攏總解差不多5條啦。伊就講全書伊攏破解啊，全世界干那伊看有，這就是陳世明做學問的態度。呸撻！陳博士毋好安尼啦，白賊話毋好拖咧一直烏白亂講啦。你看，即馬安尼滿面全豆花。無法度落樓梯啊啦，看要安怎就好啦，安尼敢會好？咱即馬來討論這個字為何毋是正字？各位攏捌食過飯，這個理論就介簡單，有食就是飽，無食就是枵，就是遮簡單。甲木根甲木有何關係？為何陳博士攏毋敢回答？真簡單啊，咱人的腹肚食會飽，但是木有法度飽無？無法度嘛，所以講腹肚甲木根本就無法度相提並論嘛。咱來看這條時間線，咱若是按照陳博士的講法，漢代進前攏講閩南語，漢代之後都毋是講閩南語啊。遙北這兩字出現是佇中古時期，原因就是有人佇中古時期寫毋着字，所以佇清代的字典正字通內底才需要寫這句話來做解說。實在是真無意思啊！講攏講閩南語是上古雅言，但是文獻摕出來攏是中古時期的，無就是近代的。閣講一擺哦，先秦兩漢以前攏是講閩南語，但是佇這個時期內底查無將木的這字是八斗夭的證據。漢代以後攏毋是講閩南語，但是陳博士摕這的文獻來甲你騙，伊甲你講，你甲看。這就是閩南語內底八斗夭的夭，安尼敢有道理？咱毋好甲冤枉，咱來看陳博士提供的文獻，這是清代的小說呢。這毋是冰清王吳，什麼才是冰清王吳？閣來，佇這個所在嘛是用騙的，手段都是斬頭閣去尾。來，小張來互你看完整的文獻。原來佇正文頭前，也閣有動韻，也閣有集韻，也閣有韻會。人動韻、集韻、甲韻會內底用這兩字，聲母攏是呵，哪有可能這個字毋是呵？所以講這三字的聲母攏同款，攏是呵嘛？是安怎？陳博士毋敢互人看完整的文獻，就像小張講的啊，斬頭閣去尾，目的就是要甲你裝小的，要甲你騙嘛。即馬換小張來講，小張要講新的，有食就飽，無食就枵。夭就是寫這個字，佇《說文解字》內底寫奇啊、將失、五聲，這有上古文獻的支持哦，甲陳博士無共款哦。小張即馬要來提供新的證據，有兩本文冊，攏是福建人寫的，一本是泉州人寫的，另外一本是漳州人寫的。聲母的部分較簡單，攏是餓，錄音的餓。是安怎韻母的部分用這兩字？咱即馬來甲詳細討論。這個字會使讀作怪腦子的腦，嘛會使讀作鬧哭哭的鬧。這個字會使讀作高，嘛會使讀作高。有什麼證據？教育部內底就是安尼記錄，絕對唔是空穴來風。教育部是安尼記錄無錯，但是這兩字甲夭有什麼關係？當然有關係啊！
這兩字攏是烏甲凹兩韻皆可的字嘛，尤其是這字交是第一條的交哦，愛注意哦。這甲小張的影片內底講的，是毋是完全一模一樣？像這字後悔的後，嘛會使讀作後生的後；小心的小，嘛會使讀作小人的小；數學的數，嘛會使讀作算小的小；過橋的橋，嘛會使讀作橋。這個字佇教育部的網站內底嘛有記錄。啊，這兩本運冊的作者嘛實在是有夠含慢，攏挑工經遮的烏甲凹兩韻皆可的字，互別人誤會。無啦，寫運冊的人也有可能遐含慢，都毋是單樸書講。所以講，這個字上少都有三種的讀音，會使讀作餓，嘛會使讀作咬。若是用第一條的咬來做切音，嘛會使讀作咬。啊，你會咬無？聽起來就真像這個咬。這個咬的音就是安尼來的，干那淨差一個一，啊，這個一就是介音。我甲單樸書無共款啦，我的講法有上古文獻的支持，但是單樸書的無。過來，我的講法嘛無需要站頭起尾，嘛無需要並稱換圓，閣較無需要甲人騙。我無遮垃圾。過來，有幾項代誌，我有需要來交代一下。其實我甲單樸書的當底對這兩字開始。單樸書主張愛寫錢嘛，啊，小張主張寫這兩字，安怎講？其實這毋是我講的，這是孔子公講的。有人甲孔子問：你的弟子內底有啥物人較好學？孔子對曰：有顏回者好學，不幸得命死矣。即馬即亡。我甲這段文字寫佇單樸書經營的這個 Facebook 社團內底，單樸書馬上甲我封鎖。因為伊記載袂牢嘛，所有的人攏嘛知影講，就是孔子公講的才對，但說明講的毋對，就是遮簡單嘛。所以講毋是像單樸書講的，啥物講我去買伊的冊，各位干那用骹豆腐甲想看覓就知影啦。我小張這款人的頭腦，敢有可能去買單樸書的冊？無可能嘛。過來，單樸書佇伊的節目內底講，小張留美的樸書，哪有啥物價值？有錢就摕到啊啦。這張就是我的畢業證書，給大家看。小張的化學博士，就是佇這間 University of Kentucky 摕到的。啊，這間學校的化學系，佇全世界的排名，去年的排名排210名。啊，雖然是無講真好啦，真歹勢啦，但是單博士，啊，你的學校全世界排名是排第幾名？借問一下。啊，單博士閣講啥物？我的學位只要有錢就摕到，敢有影安呢？唉，小張甲你講啦，雖然我頭腦毋是上好的，啊嘛毋是頂尖之輩，但是我讀博士班，參一仙銀都毋免開，因為我攏是領獎學金的。這就是小張的名，這就是學校的名，這就是我的獎學金，一年差不多23600塊。單博士，你有勇氣講白賊，甲人抹黑，啊，即馬我摕證據給你看，我的學位毋是用買的。我一仙銀嘛無開，我攏是領獎學金的啦。啊，證據就佇遮，你有勇氣來甲我回信的無？今日我就講到這，拜拜。